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Pony 聊天时间。大家好，我是麦麦，我是小夏。今天我们要聊一个让人一听就觉得有活力的话题，是什么呀？就是运动。哦，这个话题我喜欢。我平时最喜欢跑步、打羽毛球，还有偶尔去游泳。哇，听起来你很爱运动啊。还好啦，我主要是为了减肥。哈哈，这个理由太真实了。其实我觉得很多人运动都是为了保持身材，对吧？对，不过除了减肥，运动还有很多好处呢，比如说让人更有精神。没错，那我们今天就来聊聊运动这个话题，一起学一些跟运动有关的中文词汇。小夏，你每周会运动几次呀？老实说，我以前很少运动，但是最近开始注意健康以后，我会每周至少运动3次。哇，那已经很不错啦。你做什么运动？我一般做瑜伽和慢跑。慢跑就是跑得比较慢，对吧？对，慢跑就是速度不快的跑步。比如说，你可以一边跑，一边听音乐，不需要太累。我懂了，那瑜伽呢？瑜伽是一种比较安静的运动，它可以让身体更柔软，还能帮助我们放松。对，我有个朋友特别喜欢瑜伽，他说做完以后整个人都很平静。平静这个词不错，意思就是心里很安稳，不紧张，不焦虑。我觉得运动真的会让人放松。没错，放松就是让身体和心情都变得轻松，不那么紧张。那我们可以学一个词，缓解压力。对，缓解压力的意思是让压力变少。比如说，上班太累了，去运动一下可以缓解压力。那麦麦，你觉得运动分几种？我觉得可以分成室内运动和室外运动。说得好，那我们来举几个例子吧。比如室内运动有打乒乓球、打羽毛球、跳舞、做瑜伽。对，还有去健身房。健身房这个词很多朋友可能不太熟。健身房就是可以运动的地方，里面有各种运动器材，比如跑步机、哑铃这些。哑铃就是那种用来练手臂肌肉的小铁块，对吧？对，你要是天天举哑铃，胳膊就会很有力量。那室外运动呢？室外运动就多啦，比如跑步、骑自行车、打篮球、踢足球、游泳。我小时候特别喜欢踢足球，虽然我踢得不好。哈哈，我以前也喜欢打篮球，不过现在太晒了，我都不太敢去外面运动。对呀，晒太厉害了，夏天在外面运动真的会中暑。对，这个词中暑的意思是天气太热，身体不舒服，比如头晕、出很多汗，这就是中暑。我发现不同年龄的人喜欢的运动也不一样。是的，比如年轻人喜欢有挑战性的运动，比如爬山、滑雪、打篮球。而年纪大一点的人更喜欢比较轻松的，比如太极、散步。太极我奶奶每天早上都打呢。对啊，太极是一种传统的中国运动，动作很慢，但对身体很有好处。我觉得散步也很好，每天饭后走一走，身体更健康。散步这个词很常用，散就是走来走去的意思，所以散步就是随便走走。有时候我和朋友聊天，也会说我们去散个步吧，很自然。对，这样的表达既生活化又轻松。我觉得很多人都想运动，可是很难坚持。对，刚开始的时候大家都很有热情，可是过了1-2个星期就懒得动了，哈哈。我就是这种人，每次下决心要运动，结果第2天腿酸的不行，就放弃了。对，腿酸就是腿很累很痛的感觉，运动后肌肉会酸，这是正常的。对，我后来才知道，这叫肌肉酸痛。没错，肌肉酸痛其实说明你运动到了，只要休息一下，几天后就会恢复。那要怎么坚持下去呢？我觉得要有目标。目标？对，比如说，你可以给自己定一个小目标，1个星期运动3次。对，还有人喜欢记录运动，比如写在运动日记里。运动日记这个方法很好，你每天写下今天运动了什么，做了多久，这样可以看到自己的进步。我还发现一个方法，就是找朋友一起运动。
对啊，有朋友一起会更有动力。动力就是让你想继续做一件事的力量。比如我和朋友约好去跑步，如果我不去，他一定会说，你怎么又偷懒？哈哈，这样就不会放弃了。对，而且一起运动也更开心，不会觉得无聊。其实我觉得最重要的是习惯。对，习惯这个词很重要，意思是你经常做同一件事，慢慢的就会自然去做。对，比如每天早上刷牙是一种习惯，如果你能让运动变成习惯，就不会觉得难。我也在努力培养这个运动习惯。那麦麦，你觉得运动以后你有什么变化？我觉得最大的变化是心情变好了。对，这是真的。运动的时候，我们身体会分泌一种让人开心的物质。对，运动完我总觉得特别轻松，好像所有烦恼都不见了。烦恼就是让人不开心的事情，比如工作太多、考试太难，这些都会让人有烦恼。对，但是运动能让这些烦恼消失。消失的意思就是不见了。还有一个变化是，我睡得更好。没错，运动可以改善睡眠。改善就是让事情变得更好，比如改善饮食，改善关系。对，你运动后身体比较累，晚上就能更快入睡。而且早上起来也更有精神。我觉得还有一个好处就是让人更自信。自信就是相信自己，对吧？对，比如你看到自己变得更健康、更有力量，就会更有自信。我身边很多朋友运动以后，整个人的气质都变了。气质这个词也挺有意思，就是一个人给别人的感觉，比如优雅、自然、有力量。对，有的人虽然不是很瘦，但是整个人很精神，看起来就很有气质。对，这就是运动带来的积极变化。不过，说实话，有时候我真的不想运动。正常啦，每个人都有懒惰的时候。懒惰就是不想动，不想做事的意思。对，比如冬天太冷了，夏天太热了，都不想出门运动。对，我每次都告诉自己，明天再开始吧。结果这个明天永远不会来。哈哈，对，其实有时候开始最难。对，开始最难，坚持最重要。你只要先动起来，就会发现运动没那么难。对，有时候我跑步5分钟就想回家，但只要我坚持到10分钟，就能继续跑下去。坚持这个词很好，意思是你不放弃，一直做下去。对，坚持真的很重要。那你觉得不同的季节适合做什么运动呢？春天我喜欢去公园跑步。对，春天的空气很好，花也开了，跑起来很舒服。夏天我喜欢游泳，因为太热了。对，游泳可以让身体凉快，而且运动量也大。秋天我喜欢骑自行车，风吹在脸上特别舒服。对，秋天很适合户外运动，就是在外面进行的运动。那冬天呢？冬天嘛，我一般在家做一些室内运动，比如跳绳、拉伸和瑜伽。拉伸是运动前后都可以做的，对吧？对，拉伸可以让肌肉更放松，避免受伤。原来一年四季都有不同的运动可以做呢。对，只要愿意动，总有方法。不过小夏，我听说运动的时候有时候会受伤，对吗？对，会的。受伤就是身体的某个地方被弄疼了，比如摔倒、拉伤。哎呀，我上次打羽毛球就拉伤了小腿。对，拉伤就是肌肉被拉得太紧，受到了伤。那好痛啊，我那几天都走不动路。那你运动前有没有热身？热身？我好像没有。看吧，热身很重要。运动前要先让身体活动开，比如慢跑、伸展手臂、压腿，这样可以避免受伤。原来如此，那运动完还要拉伸，对吧？对，运动后拉伸可以放松肌肉，让身体恢复得更快。那如果真的受伤了怎么办？那就要休息啦。休息我最会了。不过是真的，受伤的时候不能硬撑，要休养。休养这个词挺好听的，意思是好好休息，让身体恢复，对吧？对，还有不要忘了听医生的建议，不要自己乱动。我发现运动其实也需要一些知识。对，比如知道怎么呼吸，怎么拉伸，什么时候休息，
这些都很重要。我之前以为运动就是出汗就好。其实不是的，正确的运动方式才能让身体更健康。那小夏，我听别人说，运动和饮食也有关系，是吗？当然啦，饮食就是吃东西的习惯。那运动的人要吃的不一样吗？一般来说，运动以后要补充能量。补充能量？对，补充就是再给身体需要的东西。比如说，运动以后要喝水，吃点水果或蛋白质。蛋白质就是像鸡蛋、牛奶、豆腐这种，对吧？对，蛋白质能帮助肌肉恢复。那是不是运动完就可以吃炸鸡？哈哈，那可不行。炸鸡虽然好吃，但油太多，不健康。哎，那太难了。所以说，运动和健康饮食要配合。配合就是两件事一起做，互相帮助。对，比如你每天跑步，但吃很多垃圾食品的效果就不好。懂了，要运动也要吃得健康。其实我发现，现在很多人运动不只是为了健康，还有社交的原因。对，社交这个词就是跟别人交朋友、聊天、互动。我身边很多人去健身房是因为朋友在那里。哈哈，对，有时候一起运动真的能让人关系更近。对，比如我和同学去打羽毛球的时候，一边玩一边聊天，特别开心。我也有这样的朋友，我们以前一起跑步，还参加过马拉松呢。马拉松？对，马拉松是一种长距离跑步比赛，通常是42公里。哇，那好远啊，我可能跑2公里就不行了。哈哈，我也只跑过一部分了。不过那种气氛真的很棒，大家一起跑，互相鼓励。鼓励的意思是给别人信心，让别人有力量，对吧？对，比如说朋友累了，你对他说加油，你可以的，这就是鼓励。我觉得运动可以让人变得更外向。对啊，你会认识新朋友，也能练习团队合作。团队合作就是很多人一起努力完成一件事，比如打篮球、踢足球。对，其实运动不仅让身体更强壮，也让心更开朗。开朗的意思是性格很阳光，很容易跟别人相处。对，所以运动也能让一个人变得更自信、更快乐。你知道吗？我以前上学的时候经常熬夜，早上起不来。哈哈，学生时期都这样。但是开始运动以后，我早上反而更容易起床。对，因为运动让身体更有规律。规律就是有一定的时间和顺序，比如每天同一时间睡觉、起床。对，有规律的生活对健康特别好。我现在觉得运动让我更有计划，也更容易集中注意力。集中注意力就是专心做一件事，比如学习、工作的时候不容易分心。对，运动完学习效率都提高了。没错，因为身体健康了，大脑也更清醒。所以说，运动真的是生活的一部分，不只是锻炼身体。对，运动让我们更健康、更开心，也更自律。自律这个词我喜欢。对，自律就是能控制自己，不乱来。比如每天坚持运动，不偷懒，这就是自律。原来运动还能让人变得更有自律，太棒了。麦麦，你有没有发现，这几年中国人越来越爱运动了？对呀，以前好像只有年轻人去健身房，现在很多中年人，甚至爷爷奶奶都开始锻炼身体了。对，现在中国有一个词特别流行，叫全民健身。全民健身？对，全民的意思是所有人，健身就是让身体变健康，所以全民健身就是大家都参加运动的意思。哦，我经常在公园看到早上很多人一起跳舞、打太极，那也是全民健身的一部分吧？没错，那种跳舞叫广场舞。哈哈哈，对，我奶奶每天都去跳，她说不跳的话，一天都觉得少了点什么。对啊，广场舞不仅是运动，也是社交，大家一起跳，一起聊天，还能听喜欢的音乐，多开心啊！我觉得特别可爱，有时候小孩都跟着跳。对，这也是一种生活方式。我发现现在年轻人也有很多新式运动。对，比如飞盘、滑板、露营、攀岩。
攀岩就是爬石头的那种。对，是一种很流行的挑战性运动。挑战性就是有难度，需要勇气的，对吧？对，很多年轻人喜欢挑战自己，觉得运动不仅是锻炼身体，也是表达个性的一种方式。对，比如滑板、街舞，这些都很酷。我还发现，现在运动也越来越科技化了。科技化？对呀，比如你看，现在很多人戴智能手表，可以记录步数、心跳、卡路里。对，卡路里就是能量单位。比如吃一块蛋糕要500卡路里，那你跑步可能要1小时才能消耗掉。哈哈，那我要跑1个星期。智能手表真的很方便，它可以提醒你今天走了多少步，运动时间够不够。对，还有运动 App， 现在很多 App 都会帮你制定运动计划。对，比如每天告诉你今天要做几组动作，喝多少水。我觉得科技真的让运动更科学。科学的意思是有根据、有道理的。对，以前我们只是乱练，现在可以根据自己的身体情况运动。对，合理运动才安全有效。其实我觉得运动不仅对身体好，对心理也特别有帮助。对，这一点很多人都忽视了。忽视就是不太注意，不太在意。对，比如有些人心情不好，压力太大，如果能出去运动一下，心情会好很多。对，像我考试前特别紧张，我就会去跑步，跑完以后整个人都放松了。我也是，有时候工作太多，我就会去散步或者练瑜伽。对，运动好像能让我们重新充电。哈哈，这个说法很好，充电原来是给电池加电的意思，现在人们也用来表示让自己恢复能量。对，我觉得运动就是给身体和心灵充电。对啊，所以我现在都把运动当做一种自我照顾。自我照顾就是好好照顾自己，不只是身体，还有心理。没错，现代人压力太大了，运动就是最自然的疗法。疗法的意思是让人变好的方法，比如运动疗法、音乐疗法。对，运动其实就是一种健康又免费的疗法。我觉得啊，运动让我学到了很多。比如呢？比如坚持，以前我做事总是容易放弃，但是运动教会了我，只要每天一点点，就会看到变化。对，运动确实能教我们很多人生的道理。比如有时候运动会失败，会受伤，但你还会继续努力。对，那就是成长。成长这个词很好听，意思是慢慢变得更好，更成熟。对，每一次流汗都是成长的一部分。运动也让我学会了感恩。感恩？对呀，运动让我更了解自己的身体，我会觉得能自由地跑、跳，其实是一件幸福的事。哇，这句话好有力量。真的，有时候我们忙着工作、学习，忘了身体也是我们最重要的朋友。对，所以运动就是和身体对话的一种方式。对话不仅是说话的意思，也可以是和自己内心的交流。没错，运动时你能听到自己的呼吸，能感受到力量，这就是一种生活的觉察。觉察就是注意到、意识到。对，我觉得运动让人活得更有意识，也更热爱生活。时间过得真快，我们今天聊了这么多关于运动的话题。对啊，从为什么运动、怎么坚持，到运动的习惯、文化、心理、科技，感觉运动真的是生活中不可少的一部分。没错，而且不管你多忙多累，只要每天花一点时间去动一动，生活都会变得更明亮。对，哪怕只是散步、拉伸，都能让你更健康。所以啊，希望大家听完这期节目以后，都能找到自己喜欢的运动。对，不一定要很厉害，只要你动起来，就是最好的开始。对，记得哦，开始最难，坚持最重要。没错，让我们一起做个爱运动的人吧。好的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收听 Pony 聊天时间，我们下期再见。拜拜。